老板，什么事啊？哎呦我的妈！发什么呆呢？自己办公室空调都坏了，还不赶紧修去？空调坏了啊！好，走，休息，走。哎呦我的妈！啊，这是一个美的空调啊，我们先用遥控器试着打开一下。啊，它是正常的运转啊，也有风出来啊。这个空调能正常开机啊，说明它的这个室内机应该没有问题啊。那么接着我们就要去看一下这个室外机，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工作情况。检查这个空调的室外机啊，首先要看它的这个风扇有没有转啊。看，从这儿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啊，它的风扇是转的啊，吹风的。然后我们再手摸这个空调的这个外机，我们要看一下它的这个压缩机有没有工作。当它的压缩机工作的时候啊，我们能感觉到啊，它是有一种特殊的震动，这个震动它是有的啊，说明它的这个压缩机是工作的。那么我们接下来呢，再摸一摸这样的一个管，哦，这样的一个细管，它现在是凉的啊，是凉的，那说明呢已经有这个制冷剂上来了，那也说明这个压缩机在工作啊。那么我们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这个空调的这个出风口啊。这个出风口它现在有这个冷风出来啊，有冷气出来，但是好像这个温度不够低啊。那么我们过个2-3分钟以后，我们再观察一下它的这个工作状况。我们可以看到刚才的这个铜管上面已经结霜了啊，看这个铜管已经变成白的了。好，这会儿空调已经没有冷气出来了啊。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室外机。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室外机的这个管路啊，它现在上面呢已经没有霜了。这个管子摸上去已经是常温了啊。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看啊，这个外机的风扇还是转的啊，但是我手摸这个室外机呢，我已经感受不到这个震动了。那么这说明呢，这个室外机的压缩机呢已经停止工作了。如果说风扇和压缩机工作都是正常的，那么我们首先呢就要观察这个粗管跟细管它的这个状态。如果说这个细管上面呢它结霜了，这说明什么问题呢？说明啊，有一些这个氟利昂啊，在这个细管当中，它就已经开始蒸发了。那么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这往往说明啊，这个系统中它的制冷剂呢有可能不足。那么有的时候呢，我们会发现呢，这个粗管上面结霜。那么粗管结霜意味着什么呢？它意味着本来呢，这个制冷剂呢将会在我们的室内机上面呢做蒸发，从而起到降温的作用。但是呢，由于某种原因，它在室内呢没有完全蒸发掉，而有一部分呢回到了这样的一个粗管里面做蒸发。这种情况呢，往往呢是室内机的这个空调滤网的脏污所导致的。那么这种情况下呢，只需要去清洗空调的滤网就可以了。因此呀，当我们看到压缩机跟风扇工作正常以后呢，我们只需要观察这2根管子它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状态就可以了。那么现在呢，这样的一个空调呢，它是细管上面结霜，那么它的这个问题呢也非常明显，它就是空调呢制冷剂不足所导致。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需要呢给这个空调呢添加制冷剂，而往往呢制冷剂不足又和这个空调系统的这个泄漏有关，所以呢我们也要顺便检查一下这个空调的这个管路是不是泄漏。那么空调管路的泄漏的发生点在哪里呢？它往往是在这个空调的这个室外机的接头这个地方。我们检查的方法也非常简单，我们只需要用家用的洗洁精滴到这样的一个管路的接头处，我们观察它有没有气泡就可以了。如果说没有气泡的话，我们只需要给这个空调补充一些氟利昂，这个空调就能够正常工作了。为什么这个压缩机会停止工作呢？这是因为啊，当这样的一个系统里面缺少氟利昂的时候，这个氟利昂呢将不能够对这个压缩机呢进行一个足够的冷却，这样呢会导致这个压缩机的温度过高，从而呢引发压缩机的热保护开关的动作。当这个压缩机的热保护开关动作之后呢，这个压缩机将会停止工作。那么此时呢，我们如果是将这个空调断电，让这样的一个压缩机自然散热冷却下来之后，我们再重新通电。那么此时呢，这个压缩机又会继续工作，这个空调呢还是可以继续运转的。因此啊，出现这样的一种故障，往往也会伴随一个现象，那就是当外部的气温比较低的时候，
这个空调呢，或许能够较长时间的工作，我们也能够感受到这个空调在制冷。随着这个外部环境温度的这个升高，这个空调呢将不能够连续的工作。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感觉到这个空调呢，它不制冷或者制冷变差。以上呢就是针对普通的家用空调的制冷不足的问题的一个简易的判定方法。懂了这样的一些知识之后，我们就可以自己去判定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喜欢老火的朋友呢一定记得加关注，加入老火的粉丝团哦。咱们下期再见，拜拜。